分林交安客家文化节已经是第十五年举办，今年将在23号下晡隆重开幕，并展开为期一个月的精彩活动，有开嘴赛展览、含教学、武术表演、游客证等等。分林县政府13号在仑背交安客家文化馆举办宣传记者会。分林县长张丽生邀请全国乡亲做过来感受交安文化的活力以及内涵。小朋友拍着武术，为这天的记者会来做开场。分林交安客家文化节就要在9月23号开幕，并开始为期一个月多元体验和活动。今日县府在仑背交安客家文化馆召开活动前的记者会，宣告今年一度的交安文化节就要开始了，希望乡亲会当踊跃来参加。一年一度的云林交安客家文化季哦，即将在9月23号到10月13号来隆重登场。我们有非常重要的每一个假日都有非常好的一个活动了哈，所以我在这里特别邀约我们所有的乡亲能够利用9月23号到10月13号来到我们云林县哈，来我们的西罗二轮轮背哈，这当中就有我们客家文化。那客家文化当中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布袋戏，还有我们的开口诗，还有我们的武术了哈。在开幕后，活动也陆续要来展开。9月29号有水便头中兴市延安景，10月8号里仑青溪社区客翁祭等等，希望透过各种活动提供民众参与和认识交安客家文化。伫个9月23夜会八吼，10月21本来有骑铁马游客证的活动，真侪活动啦，希望大家来参与。阮是有迄个义务，一定爱来彰显咱这个交安客这个文化，未来一定会往下一代去发展，会往咱过去的这个文化的彰显来去这个目标做这个目标来发展。另外，今年是以开嘴赛作为主题，所以社区民众做伙用12个暗暝，用10万片的竹仔编出一尊3米外的开嘴赛，欢迎民众来活动中行去翕相。那我们这座开口诗呢，我们十个人利用12个晚上下去编起来的，那个竹片一共用了10万片。那这一次呢也特别了，崇贤市这边这个萧主委也跟我们在地的社区社团大家一起共同制作了这个3米高的这个开口式的一个吉祥物。我们也希望就是说所有云林的这些招安客的这些乡亲里外的朋友可以透过一年一度的这个招安客家文化节可以返乡。欢迎民众在9月23号到10月23号到仑背里仑西的顶三乡镇来行搭西分林客真感受交安客家文化的魅力。记者谢以新采访报道。